打了，快讨厌他！这也能中啊！钓鱼又给我寄了一个钓箱过来，刚好今天拉上我闺蜜脱虾下水，我今天带她去钓鱼。这条路好难走啊，你看，我都要倒着才敢走。钓个鱼不容易啊。走一趟还不行，拿东西都要走好几趟。这个是最后一趟了，继续加油！搞快点，太阳快落山了。等一下一天黑，我们抓住窗口期，赶紧打掉它。今天还是用卧顶王者神剑7.2米做钓。现在用7.2米3.5的主线。灵魂的口水。1.2的直线，10号的袖钩，因为这里的鲤鱼比较大，所以说线组用的也比较大。钓黄果鱼，1.0的主线配0.6的直线都够了。但是考虑到这个是野河，有比较大的鲤鱼3、4级甚至更大的，所以我们线组也稍微大一点，综合一下。挑已经挑好了，那我们就先打窝。这个黄骨鱼也爱吃，鲤鱼、边鱼都喜欢吃，那么我们就多打几包。这天网的沃团田鼠骨鳗，啥鱼都爱吃。我们今天不单钓黄骨鱼，运气好还能钓到大鲤鱼，还有翘嘴边鱼，野河什么鱼都有。我们先把它掰碎，打窝走起。高丽兔，高丽兔，高丽兔。闺蜜帮我做饭去了，我先帮她养养窝。高丽兔，高丽兔。等她过来一开竿，肯定能上鱼。拉她入坑，那是分分钟的事情。高丽兔。小鲫鱼尾，这真正的野生鲫鱼啊！我赶紧抽窝子，把鱼诱过来了。等一下闺蜜一过来，一下竿就中鱼，她肯定会爱上钓鱼，而且她最喜欢吃这小鲫鱼。这么大的鱼被我钓上来，你们这是什么鱼？哎呀，真的是，这不是鲫鱼。炸着吃肯定好吃。白条鱼，那个柴鱼又起来了，好多柴鱼，这里起码有10多条柴鱼。钓这种鱼对于我来说简直就是小菜一碟。哎呀，我闺蜜来了，给我送饭来了。哎呀，辛苦你了。什么东西都准备好了，窝子也抽好了，就直接过去钓。我简单的教你一下哦，一定要学会哦，一定要钓到鱼哦。来，钩子放下来，分开，这个饵一压。一提就饵，上面如果线上有饵，把它拖下去，拿着轻点，然后这手握着这杆子这后面，这样子手放在中间，看我抛一个等它下去之后，拖一下杆子，水线压水就 OK 了。一下顿一黑漂，提就肯定中鱼了，交给你啦。
亲。哇操！你不要吊我呀，我在后面好危险啊！我还是离你远一点。看我闺蜜钓的人生中第一尾鱼，成功上岸啊，小鲤鱼尾。哇哦！突然来个双飞鱼啊，厉害啊！成功把它拖下水。过不过瘾啊？刺激！ Sie nahmen ihre Blumenkränze ab und warfen sie zu uns herüber. Hey, und schon war die Party im Gange. 闺蜜都上了那么多条鱼了，我也要开始认认真真钓鱼了喂。 看到没有这条鱼？这柴鱼上来呼口气又下去了。看来今天天气有点闷热啊。刚才左边挂底，换到右边来了。然后呢，离我闺蜜越来越近了。你看上面一排的粉丝在观看我们钓鱼，好热闹啊！今晚。 你的手要定住，不要慌，定在那里上。钓鱼，呵呵，上课上课，这个目标。这也能中啊！ 哈哈，又中韩国一尾，噔噔噔噔噔，嘿嘿，下货。好不好？好。嘿，看看这鱼，这么久才来一口。鲤鱼一尾，这条好漂亮，你看。 哎呀，这条好像跑出去了。哎呀，终于这条鱼操得好辛苦啊！看一下这条什么鱼？噔噔噔噔，哦，鲤鱼一尾。哇，要是白鲫不得了，这条鱼漂亮。又上鱼啦？一会儿钓鱼吗？钓啊！好。 这家伙已经成功被我带入坑了，以后已经肯定上瘾了。别说以后上瘾，他今天就上瘾。看，平时早就溜了，今天一直安安静静的钓鱼，钓那么久，钓的鱼也挺多，是吧？又上几尾，这条挺大的哦，不错不错，还在连杆上鱼，这家伙。哎呀，又掉到我桶里了呀！没打算钓它，结果它来一口。 哎，没办法，你还是我的囊中之物。哈哈，看到没有，中了一条目标鱼黄骨鱼，你们叫黄辣丁吧，漂亮不？哈哈，看一下我刚刚捞上来的这条银针鱼，你们有没有钓过？哇，好漂亮啊！你看，银色的，好漂亮。这条太小了，我们放生吧。噗！ 呵呵，中了条黄鸭叫，刚跑了一条，现在又上来一条，不错。来，这条跟刚才那条确实差不多，我感觉刚才那条比这条还大。看一下你的鱼货，哎呀，也还蛮多鱼货的嘞。嘿，钓鱼好不好玩啊？挺好玩的。我觉得钓鱼也挺容易啊。 厉害，成功被我拖下水了。今天晚上的鱼货50来斤，有鲫鱼、鲤鱼，还有翘嘴、黄骨鱼。今天收获还不错，今天就到这了，各位大哥。